内克哥正好去专卖店买一点盘子。身为一个勤俭节约的男人，我对包包这些东西是一点兴趣都没有。那么今天我就用我新买的盘子装一下这个非常健康又原汁原味的料理——猪肉白菜千层锅。你只需要白菜或者娃娃菜、新鲜的猪肉还有油豆腐，再用一些伊比利亚火腿，非常有耐心的在高质量的珐琅锅中塞成这个样子。柠檬皮、海盐、特级初榨橄榄油调味，柠檬皮可以大大增加这一锅白菜清新的香气。千万不要放水，轻拍锅盖，我们祈祷美味的降临。整锅放入桌面上的艺术品，厨房里的高科技，东芝专业热风蒸烤箱，烘烤模式150度50分钟，专业的烤箱可以大大增加你料理的效率，而高品质的珐琅锅完全不会让你的食材流失任何水分。如果你去蒸这个白菜，它会变得很湿；如果你直接去烤，它会变得很干；如果你直接去煮，它的味道无法浓缩，营养也大大流失。而珐琅锅和热风烤箱这样的黄金组合，可以将最普通的白菜的鲜美提升到最大，再加上精美的盘子，这就是生活中的仪式感。想要解锁更多高颜值的菜品，记得关注和点赞。还有最重要的一点，多在家做，少吃外卖。